好的，观众，欢迎回来。刚刚在现场，您在屏幕前同我们一同见证了 T1 的捧杯环节以及赛后的主舞台采访。恭喜的溢美之词已经表达了很多。最后这段时间，我们三位想和大家说一声再见的同时，我先想对屏幕前的您来说。 感谢您能够在这么长的时间里一直持续的关注英雄联盟的各项赛事，能够为 LPL 的队伍摇旗呐喊。即使最后这个结果并不是您心中所想，我也理解所有此刻在您心中的负面情绪。但就像我在宣传片前配音说到的那一段一样，即使面对无数次的挫折。 无数次的打击，我们也要努力，永远追随黑夜中那些斑驳的星光。希望无论接下来我们的赛区、我们的联赛、我们的英雄联盟生态如何进行，您都像最后我说的那一样，还有点击再来一集的勇气。谢谢大家。其实最后看到飞哥捧起 FMVP 的奖杯，包括他发言的时候，他眼里也闪着泪花。 我觉得这就是伟大吧，一个如此热爱英雄联盟的人，数十几年来保持对英雄联盟的专注纯粹，这也是他为什么配得上这五冠，配得上今天的 FMVP。在队伍陷入绝境，一次次的挺身而出，那个正义巨像张开翅膀摧毁 BLG，摧毁我们希望的时候，我觉得那就是一个伟大的时刻。这也之所以为什么 Faker 是 Faker，神就是神。 最后，我想简短说一下，就我觉得我很庆幸自己喜欢上英雄联盟，然后也从事了十年电竞的工作。我觉得飞客今年的第五冠，我想跟所有的招唤师们说，不管你现在是学生是上班族，不管你在做什么，如果我觉得只要我们能拿出像飞客这样一个纯粹、这样专注的一个心，做自己，在自己的领域上面，你一定会发光发热。也谢谢飞客，谢谢英雄联盟。 那以上就是我们二零二四年全球总决赛现场解说的全部内容了，也再一次感谢所有在屏幕前守候的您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把时间交给评论席。好的，谢谢前方的三位带来的精彩的解说和点评。我们看到今年的飞雪和星光最终还是洒在了铁腕身上，嗯飞客的五冠加 FMVP。 1> t one 五人的连冠，我想这不仅仅是他们给奖杯，就是不仅仅是奖杯给他们增色吧。我更多的会觉得，他们其实也给这座召唤师奖杯增加了重量。但是实际上，我还是希望，嗯，大家把掌声送给 BLG，BLG 也是我们的英雄。我，嗯，我觉得 BLG 在这座竞技场中的成与败，实际上也折射出我们心中的不同的道义，是吧？我们曾经也。 在生活中，站在过有机会的十字路口，我们曾经也有机会，可能百尺竿头更进一步；我们曾经也可能功败垂成过，这就是我们生活的样子。可能，嗯，这就是人生中的不完美吧。其实今天在赛前也有不少朋友问我说：“你打算今年怎么结尾？”我其实一直想不明白如何最精确的去形容这场比赛，或者说 Faker 给我们的意义，直到我昨天。 看了严鹤翔老师的那个脱口秀，我那一刻才恍然大悟，Faker 不仅仅是我们的一个对手，他是我们的一个处境，他手中攥着是世界赛 b o 五对 LPL 的不败记录，手中攥着的是 LPL 前进的道路上我们一直没能集齐的那个道馆的徽章，他是我们永远绕不开的一个人和话题，所以我们。 特别特别渴望在决赛和他相遇，去直面我们的这个处境。我们曾经称他为最高的山、最长的河，以为山海就是尽头。但是 Faker 今天用他二十八岁的年龄，在这座竞技场上，用他完美的表现为我们诠释了“海到尽头天作岸，山登绝顶我为峰”。他没有尽头。我想，他曾经可能也替补过、受伤过、心痛过，也曾经可能在训练室环顾四周，发现只有他一个人的时候。 他也独自品尝过喜悦和孤独的混合味道，但我想这就是 Faker，他名字叫 Faker，但是他用他十一年如一日的坚守，证明了他是个最 real 的人。LPL 的路还很长，BLG 是我们的英雄，BLG 今年辛苦了，所有的 LPL 队伍也都辛苦了，也感谢大家今天这么晚陪伴在屏幕前和我们一起看到这里。我想可能现在您有很多话想说，也可能一直在屏幕上去抒发您的。 感受，但是时间也不早了。伦敦时间现在是晚上的七点十分，那里的太阳已经落山了。但是我想，伦敦的太阳，即使它熄灭着走下山去，收尽它所有的苍凉残照之际，它也同样的在遥远的中国即将冉冉升起，带给我们所有的温暖与朝晖。 我想这就是 S 十四赋予我们的全部内容吧，也特别感谢今天牙膏和瑞塔两位老师的精彩点评。S 十五，明年在中国，我们在，希望你也在，我们明年下个赛季不见不散。大家晚安。